来，牛骨髓来了，这个牛骨髓漂不漂亮？老过瘾了，这一勺子。哎呀，这真多呀！放我那里了啊，给我放了，这不没的。我录视频的呢。上次少没够吃，这次又吃拿住了，这个太多了。这骨髓才几块钱一斤，没有必要做假。这回吃的一把能挺四五天不馋呢，上头了。麻辣牛骨髓，我特别喜欢吃上面的筋。哎呦，也叫上头神器呀！你们是几点看到这个视频的？太香了，就喜欢吃这上面的筋。
牛骨髓。香了，哎，快打的！哎呦，啊！喂，牛骨髓。今天这个骨髓卤的巨香啊，把这个肉啃掉，让你们老说我不换道具。
这个是骨头头，呀，这个骨头有点黑呢。哎，来一大块儿，一挖这玩意儿老过瘾了。这个不用挖了，掉出来。还有一个，嗯，今天这两个最好吃，这俩应该是一个牛的，这三个。